混迹娱圈聊八卦，深度剖析娱乐新鲜事。伍佰老了吗？似乎并没有，他不是这个精巧包装时代被打造出来的流量明星，而是唱自己的音乐，成为这个时代的平民巨星。多年前举办的台北演唱会，伍佰带动200,000人现场一起摇滚，突然掉到伍佰频道会被震到。对于一个开演唱会必带电风扇的男歌手来说，他的演唱会不用自己从头唱到尾，只要简单起个头，台下即是大型的合唱现场。前两天，52岁的伍佰抱着吉他走上了舞台，完完整整地唱了一次挪威的森林现场版。当熟悉的旋律刚刚响起，歌声夹杂着记忆扑面而来，满满的都是关于青春的回忆。难能可贵的是，这一次伍佰真的一个人从头唱到了尾。视频一经播出，如获至宝的网友们瞬间将其推上了热搜。之所以反应这么强烈，是因为一直以来想听伍佰自己在现场演唱一首完整的歌并不那么容易，即使掏钱去他的演唱会现场也听不到。01，伍佰原名伍俊霖，1968年出生于台湾蒜头村。其实伍佰就是他从前的绰号。伍佰小时候既不帅气，成绩也差。有一天爷爷对他说，如果你的五门功课全部都是100分，我就给你买个脚踏车。他就一击之下考了5个满分，这个名字随后要匙而出。小时候的伍佰爱画画，爱弹吉他，但这些爱好在蒜头村是不会有什么发展的。于是高中毕业后，他来到了台北碰碰运气。在台北人生地不熟，他干过很多杂活，每次工作时间都很短，日子清贫，钻风露雨。咱们这位打工仔骨骼清奇，想法奇特，在乐器行打工时候，别人忙着挣钱，他却在角落弹吉他。在涮盘子时，他嘴里哼歌想创作，所以他一直不是被辞退，就是在被辞退的路上。幸运的是，因为他的坚持，他被资深音乐人黄金推手倪仲华一眼相中。倪仲华在自己的书《铿锵箴言》里回忆过第一次见到他的样子：我看到台上有个人戴着一副大苍蝇墨镜，穿着紧到不行的裤子，屁股蛮大的，后口袋还硬塞了个皮夹。他在台上又唱又扭，有种别人没有的魅力，打动了我。我跟自己说，哇，这是没看到过的。但除他之外，没人看好伍佰，这家伙看起来像卡车司机，还有浓重的蒜头村口音。果然，1992年，伍佰第一张专辑《爱上别人是件快乐的事》反响不佳，但他完全没有怀才不遇。认真琢磨同年发唱片的刘德华专辑为什么大卖，张学友为什么被封神。2年后的某天，他开车停在路边，隔着车窗看人来人往，脑子卡打一声，用了5分钟《浪人情歌》创作出来了。伍佰对此解释，这不是灵感的爆发，而是感觉的积累。从挪威的森林到突然的自我，从浪人情歌到 Last Dance， 伍佰一路高歌。张学友如果这都不算爱，刘德华世界第一等都出自他之手。伍佰从底层走出，和大排档喝酒撸串的普通人毫无分别，所以他的歌土味十足，投入了自己，真情实感，特别接地气。02，很多年前，孙燕姿的遇见，梁静茹的勇气，陈奕迅10年，以及阿杜的他一定很爱你，都曾风靡全国。一时间华语乐坛百花齐放，街头巷尾全都在循环播放这些我们耳熟能详的歌曲。那时的我们总是听着别人的歌曲，偷偷想着自己的心事。失意时，我们从中汲取温暖；迷茫时，我们从中寻找方向；快乐时，我们从中提升喜悦。偶尔我们也会为乐坛迎来不一样的血液激动不已，但多年之后才发觉，那竟是华语乐坛的巅峰。现在出一首新歌的频率越来越快，不管音质画面都有了很大的提升，可当下的流行音乐却全都变成了口水歌、海草舞、嘴巴嘟嘟、隔壁泰山。更让人哭笑不得的是，在周杰伦的演唱会上，竟有情侣点了一首《学猫叫》。听到歌名后的周杰伦还满怀期待地问，那要来一首简单爱之类的吗？早已经封神的周杰伦尚且会被神曲攻陷，那些静心做音乐的歌手无疑更被逼到死角。前段时间网友在杨坤的直播间喊话，让杨坤现场唱一下神曲惊雷，看到这的杨坤瞬间炸了锅，
惊雷这歌，我那天听了一下，真的是给了我一个惊雷啊，要歌没歌，要旋律没旋律，太难听知道吧，神马东西。被杨坤毫不留情地 diss 了一顿之后，惊雷的原唱 MC 六道很快便对了回去，音乐没有高低之分，存在即合理。你看惊雷多火，比你任何一首歌都火，两人你来我往，剑拔弩张，甚至还引起了一场关于喊麦算是音乐吗的全民大讨论。世道变了，流量当前，实力垫后，无疑是网红时代最荒唐的悲剧。音乐教父李宗盛曾经说过，各位的审美决定我们这个时代音乐的面貌。我们不必过度追捧当年的经典老歌，但当下铺天盖地的网红神曲确实让我们反思，即使我们的00后不太懂知乎者也，也不能一张口就是这通天修为天大地陷我紫金锤吧。03，如今口水歌泛滥，网红歌手层出不穷，500真诚的歌声依旧能打动众人，就连人民日报也曾为500发文点赞。500是一个很真实的歌手，你可以说他的歌不够高大上，但不能说不动人。现在乐坛百花齐放，我们的品味可能会出现偏差，但是对于好的音乐作品，基本欣赏能力还是有的。经典终究是经典，我们的耳朵会识别哪些是好听的歌曲，哪些是糟粕。希望歌坛再多多出现像500这样用心做音乐的人吧。近年来，越来越多的演唱会采用观众大合唱的形式，这已经不再是什么新鲜事了。然而，最近在500的评论区出现了一个怪现象，有人开始写起了网文。一位网友回忆说，他正在一场演唱会上连着唱了几首歌，感到口干舌燥，满头大汗，于是他决定去洗手间洗个脸，顺便抽根烟。正当他走到洗手间门口时，他看见了500正在门槛处悠闲地吸着烟，他走过去打了个招呼，没想到与500闲聊的时间居然达到了半个小时，这让他倍感惊讶。一位网友调侃道，500在台上来回走动，估计是在检查哪个区的歌迷有没有唱。还有人回忆起带儿子去演唱会的经历，他从头唱到尾，儿子从头到尾一脸懵逼，这件事让他的儿子对他崇拜不已，因为他觉得父亲竟然会唱那么多歌，且还记得全部歌词。一位网友调侃说，500就是个文艺委员，只负责起个头。500与凤凰传奇合开演唱会时，三个人在台上斗地主，输的人站起来起个头，然后接着斗。还有人开玩笑说，500的小孩以后不用靠版权生活了，没钱了就拿500的照片往台上一放，就可以开演唱会了。有人质疑演唱会的意义，认为买了演唱会票就是为了快乐，无论是台上还是台下唱都能达到这个目的。500的演唱会火爆的原因在于，他不仅仅是唱得好，更是将音乐视为事业而不仅仅是职业，真诚地为歌迷唱歌，这让他赢得了歌迷的心，也让他的演唱会成为了情绪发泄的窗口。500的歌曲让人们仿佛回到了那个纯真年代，让深深怀念那段时光。现在让我们一起在评论区写网文，一起怀念那个纯真年代吧。